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哈，在这边。OK， 我们今天的话主题当然会着重在现在各位看到的这个哈，就是影像处理的部分。那除了影像处理部分，我们因为跟影像有关系的，第一个会跟各位介绍一下，就是这个所谓的 Google 搜寻图片的技巧。大家应该都用过 Google， 对不对？找图片嘛。可是找图片，你大部分都怎么找？给关键字就找了，对不对？万一没有关键字怎么办？啊？那个人我认识，叫不出名字。这个地点我看过，但是忘记在哪里。这张图我看过，不知道谁画的。请问你要打什么关键字？你在的哦，所以这个你要会，我们就是要教各位这个东西哈。那因为那个比较大家比较不会，关键字你都会。那再来还有一个，我们重点在什么 ？PhotoCap， 那这个是免费软体。我们今天的软体的部分，其实各位都可以在我的部落格上再去下载。我等一下要跟各位看，给各位看一下哈。所以你今天就算没有下载到也没关系，反正上面随时 update 最新的。PhotoCap 呢是 MIT 的软体哈，应该有几位同仁应该之前有上过我的课的，应该就知道，我们一直都有持续介绍它哈。那它做的效果相当不错。再来也有云端的。云端呢，我们介绍大概两个左右哈，那这个是其中一个。这比较特别的是，它有一个叫做内容感知，内容感知。那这个部分是 Photoshop CS5 的新功能，但是在网页上你就可以直接做到了，不用 Photoshop 也可以做。好，它有一个比较特别的。再来呢，因为跟影片里面有时候我们可能要把画面抓出来，那这里面呢还有可以用 CamPlay 做一些影像方面的处理哈，把影片部分呢把它抓出来之后，甚至我抓连续的画面，这个在它里面称作情节串联图板。好，那再来呢还有什么？因为图片的来源不只是只有来自你的照片，来自影片，还有可能来自我们最常见的，各位常要做报告、要做介绍网页，很多时候要不要抓萤幕上的画面，对不对？那 PickPick 这个也是我以前就一直常用的哈。那这一个，再来呢有一个比较特别的，这里有一个好照片，不过我知道在这边大家去不了好照片，因为它在对岸。会介绍它比较特别在于说，它有 Windows 版，有 Mac 版，还有各位手机的版本，也有什么有平板的。它的好处是它所有版本都有，连 Windows Phone 的版本都有。好，那所以对一般来讲，可能如果说你在平板上或手机上，如果你找不到比较好的所谓影像处理的，它上面还可以做一些不错的效果。事实上它有点类似以前我们曾经介绍过，就是对岸有一个叫做光影魔术手，它也是跟 PhotoCap 有点类似，但是就是好处就是它有平板的，好，手机上的你也可以用。那这样的话你就可以应用到比较多地方，因为有时候你出去外面嘛，现在大家几乎都是智慧型手机啊，你要多做一点的话可以用它哈。那再来这个，各位用手机用数位相机拍，有没有常常拍到模糊的？太模糊的我也没法度，但是一点点的一部分的大致上用它效果还不错。好，所以你真的太模糊那真的是没办法。好，尤其那个跑步中的啊，运动中的有时候拍起来真的差太多，那个就没办法救。但是如果是一般性的，大部分还可以救得回来。再来除了这里以外，我们还可以上网找一些什么免费的图库，对不对？这些都跟我们照影像处理有关系，你可以上网找。当然要找的话，这里面我们要跟各位介绍，我不知道各位有没有以前上过课，或者是其他一样，就有一个叫做创用 CC， 有吗？没有，著作权法我们都知道，但是如果你的照片或者图档你要引用的话，我们现在都不能随便滥用嘛。除了用买图库的以外，其实网络上有很多免费的，但是你在引用的时候最好注意一下，它有一个名词叫创用 CC，CC 就是那个 creative 创造跟使用，那里面呢会有做说明，我们等一下要跟各位介绍。我最喜欢找的就是可以商业性使用，然后又不用连接回去的。反正就是你用的就用的啦，对不对？好，那这样比较好嘛，我们就也不用担心啊，说我是网络上随便找一张就拿来用哈。
好，那再来呢，因为这里面呢还有一些跟我们提升各位工作效率有关的，也就是说其实你处理影像以外，事实上还有一些部分，这些小软体还有一些像你现在看到我这个简报跟可能平常大家用 PowerPoint 比较不一样，对不对？这个你会做吗？要我写程式我也不会呢，它是 Flash， 但是我在线上就直接做完了，这叫做 Praise。 所以如果希望说你的简报有一点不一样的，你可以试看看。好，那这里面呢包括我们现在荧幕录影，好，然后还有这个几个剪贴部的加强的，这个对各位工作上应该会比较有帮助的，我们会一并介绍给大家。所以这个大概是我们今天会讲到的内容，这样 OK 吗？这些软体呢，这些内容各位您都可以在这里哈，您到我的这个部落格，要找我的资料不用太麻烦， Google 一下就有。还少一个一，好，你就打我的名字就可以啦。好，我也有买关键字啦。好，那个基本上你会找到哈。那这个是你现在看到这个呢，这个是比较旧的啦，就是在雅虎那边的，因为雅虎现在快不行了，它站内搜寻都不能用，所以我就搬家了。所以你就往第二个走，在这里有一个学习网。好，这个在那个 Google Blog 的，你点进来呢，这个是一个新的。好，那么各位你进到新的这个部落格之后呢，像我们刚刚提到的这些所谓的软体的部分，我都放在这里免费软体下载区。好，免费软体下载区你可以从这边进来，所以其实以后如果你要看那个软体有 update 的，我都会放在这边，直接进来之后呢就可以从这里进去，我都有帮你分门别类，跟我们现在你连到这个这边内网这边一样，但是我没放那么多啦，因为我们今天时间有限，没办法放那么多，所以您可以到这边来看看，我现在直接连过去给您看一下哈。会像这样，就是帮你已经这每个资料夹都帮你分门别类归纳好了。好，那只是说如果你下载的时候，比如说你想要找跟提升工作需要有关的，你就看你要哪一个，新版的都是长这样，你在平板上也是长这样，好 ，Win8 就是长这个样子，动态砖。好，你看你要哪一个？假设你要这个工具，你把它勾起来按下载。那有些时候档案比较大一点的，它会要求你登录那个 MSN 的账号，这个是它的缺点了。好，如果你没有 MSN 账号，可能就比较麻烦了，你就没办法下。这样 OK 吗？好，这个是给大家稍微看一下。我把资料放在上面。另外呢，因为我们也有在网络上开电台哈。所以我们家有这个 YouTube 的教学频道，那所以我去外面研习的一些内容我就会放在上面。好，如果像我们今天的我会把它放进去哈。好，像这样进来，那我都会一个都把它变成一个播放清单，所以你可以从这边看到，像在这个五育高中在南投的我就讲过这个 Praise Operate， 那另外还有一些的你就可以参考看看，反正我们录影都会分段的，都会分段，所以你在找的话会比较方便。好，所以这个大概是我们今天里面就是一些资源的部分，您可以做个参考。好，那